好，在这一边呢，我简单的讲一下这一课什么东西要注意的，OK？然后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要去背它的名字，所以你要懂它的这一个什么 triangle 代表的是那个三角形，quadrilateral 是四边形，pentagon 五边形，hexagon 六边形，heptagon 七边形，octagon 八边形。然后还有 nonagon 九边形、decagon 十边形，这个名称是第一样要学的。第二样呢，就是三角形内角和三角形全部加起来是180度。然后它这一个里面呢，我们的这一个等边三角形，它每一个都是60度，这个我们要知道。然后这一个等腰三角形，等腰对等角，等角对等腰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懂得怎样去计算它的这一些东西。然后right angle triangle 是直角三角形，OK。然后接着呢，我们还有四边形加起来会是360度。然后接着我们要懂 square 这个名称是正方形，rectangle 是长方形，parallelogram 是平行四边形，然后 rhombus 呢是菱形，然后trapezium kite 这些是它形状啊。然后我们这一课呢，还有另一样东西要懂的，就是对称轴 axis of symmetry 是对称轴。然后对称轴呢，跟那个什么 number of diagonal 呢，就是它的那个对角线，你要弄清楚它们之间的差别。OK，对角线呢是对面的角的线，对面的角合上来的线，这叫做对角线。所以三边形是没有对角线，四边形两个对角线，五边形是五个对角线，一二三四五，五个对角线。然后你可以用 n 乘 n 减三除二，你也可以是直接零加二加三加四加五加六加七加八。So 你的这个加的这种方法，你也可以用怎样的方法呢？就是你先找出三边形、四边形、五边形。然后你就可以看到零二五是加二加三，接下来加四加五加六加七加八，这样也比较容易。OK，虽然讲有其他的那种做法，但是我觉得其他的那些做法都比不上 n 乘 n 减三除二直接跟加二加三加四加五加六加七加八这个直接。OK，好，这一个就是这一课简单的来讲需要知道的重点，所以。正确的来讲，我们真正的重点就5分钟里面能够讲完，就是这样。